Jisoo 在 IG 上替 Red Velvet 成员瑟琪的 solo 活动表达了支持，展现了跨团的暖心友谊。Jisoo 配文：“你的努力和苦恼与帅气成正比。”而瑟琪也转发了 Jisoo 的贴文，并回复到：“谢谢你 ，Jisoo 演唱会也加油。”粉丝们表示，两人的友情十分美好，更期待 Jisoo 能邀请瑟琪参加演唱会。此外，瑟琪也得到了妈妈木的文心、宣美和他的团员等众多偶像的大力支持。但搞笑的是，师兄苏侯和师弟泰荣阴错阳差的没有 tag 到瑟琪的账号。而瑟琪得知后，特地发文表示感谢祝贺，但下次要 tag 账号，因为没有 tag 知道的太晚了。更好笑的是，瑟琪这则动态也没有 tag 到苏侯和泰荣，于是三人都成了平行线一般，逗趣的互动令粉丝们爆笑不已。